大家好，今天维修的这台洗衣机是脱水的时候声音很大，这种问题一般是离合器的问题。我们现在进行拆机来更换离合器。这台洗衣机是海尔双动力的。首先把外筒罩拆下来，然后我们接着拆波轮。有的波轮是比较难拆的，这个波轮还比较轻松拆起来。我们用电动扳手把内筒的大螺母卸下来。这个螺母上也是很多锈迹和比较脏，所以洗衣机还是要经常清洗的。接着我们用拉码把内筒拉出来。没有好的工具，有的洗衣机是很难拆的。内筒已经拆下来了，看一下这个内筒的外圈也是比较脏的，等一下我们顺便清洗一下。我们先清洗一下这个外筒，现在外筒已经清洗干净了，准备更换离合器。先把洗衣机的皮带拆下来，这根皮带也有破损了，等一下需要更换。我们把洗衣机倒置过来，先把马达拆下来，然后这个三通需要用电吹风加热，加热完以后我们把三通拔下来，这样离合器就能够方便的拆下来了。按照离合器这个孔，我们用毛巾把它擦干净，防止漏水。这就是新的离合器，型号是一模一样的。我们现在已经安装上去了。用套筒把离合器的螺丝轮流拧紧。现在离合器已经安装好了。内筒我们现在也已经清洗干净了，看看洗的怎么样，很干净吧？所以在拆修的时候，可以顺便帮用户洗下这个洗衣机的内筒。现在正在试机，声音已经安静了很多。这台洗衣机也是质量不错的，用了这么多年了。